我跟你说啊，其实我上次真的很生十一的气，他把那个蛋扔了。你知道五鸟的儿子可是经历了九死一生才存活下来的、啊。嗯，这样说的话，确实有点可恨。他不是可恨，他是相当的可恨，好吗？嗯、而且我刚才还看新闻，说十一当制片了，而且要接手水镜。哦，不是，啊，十一他是属老鼠的嘛，他为什么就随便拿走你的劳动成果呢？嗯，那确实。 非常可恨，而且，丧尽天良。对，怎么了？不是啊，你有点奇怪啊。刚才你说的那个话不像是你会说的话。有吗？啊。那，哎呀，就是，是这样的。因为，十一这个事情吧，其实，对我来说，真的。 冲击蛮大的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别难过了。我觉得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就让它过去吧。虽然我不能像保护我鸟的儿子一样保护你，但是我会努力努力，尽我最大的努力保护你的。好的，好的，宝贝。他什么反应？ 那看来是上钩了，准备下一步计划吧。好早安呢、啊，呃、<laughs> 好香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啊，蜗牛。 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猪蹄汤，猪蹄汤，真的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好像是。你一大早做这么补的东西啊？因为今天是需要用猪蹄汤加油打气的一天。嗯，看来我得先给你加个油了。嗯，收到了吗？加油。收到。 来了来了来了，来尝尝，好香啊！怎么样？好喝，非常好喝！你的厨艺一天比一天好了，越来越棒。你要是喜欢喝，我以后天天做给你喝。 怎么了？这还是我以前认识的那个变态甲方吗？怎么？你想让我变回以前的样子吗？当然不是啦！你不可以，你得对我好，你得加倍对我好，才能弥补你以前对我的那些伤害啊！好。 我对你加倍好，超级加倍。嗯、哦，不是，盖章。笨蛋，是这样。盖章 <laughs> 喽。嗯，不许反悔哦。嗯。耶耶。耶 <laughs> 今天要不别出去了吧，就在家里面等我。嗯。回来，我有很重要的话跟你说。 答应我好吗？好啊，我再给你盛一碗。好，听一个。<laughs> 重要的是，难道是要向我求婚？<laughs> 方言，祝我顺利吧。